哎，小 P 你好，这是我帮你做好的那个，就是你要做的那个音效的盒子啊。那这个音效盒子这一台是主机，主机这一条线，红白这个是接电源，红色接正啊，白色接负啊。这里有一个小小的虚线，这个是遥控器的天线，这个就是你只要让它露出来，它就当天线可以接收。那这边这个是接到这个喇叭，这个喇叭等一下我再跟你讲，就是说它可以，你如果不要接另外这个大声的喇叭的话，你觉得如果只有这个的声音你可以接受，那这个就可以不用接，那这个是扩大机就是这个用的。那现在开始操作，我现在是用变压器接12伏的电源因为现在我没有汽车的电源，那这个电源就在这边，主机的电源在这边，主机的电源，现在这个是电源打开，灯亮了，这个是左转，你看电源灯在这边哦，这个是左转的音效，右转的音效，这个是后退的音效，这是倒车的音效了，这个是那个开门的音效这个是小苹果的音效这个是左边的，这个是左右倒车开车门，然后小苹果现在按左へ曲がります。ご注意ください。左へ曲がります。ご注意ください。再按一下它就关掉或者是你按别的键它，你按别的键它就前面的就停掉。ご注意ください。右へ曲がります。ご注意ください。这个是开车门。这个是倒车。バックします。ご注意ください。バックします。ご注意ください。这个是小苹果。这个这个分贝器分贝器如果说你只有用这个喇叭的话，它大概都有100多分贝。好，那现在再接一个扩大机，这个喇叭这边有一个扩大机，就是接扩大机的这个插头，扩大机也要有电源扩大机的电源在这边。我现在都是用这个就是我寄给你的时候就是接这个头这个是要插变压器的你拿去的时候就把这个剪掉白色的接负，红色的接正，12伏的这个扩大机一样要接电源，接上去。扩大机我现在已经帮你接到喇叭了，这个喇叭这样子这个是调音量大小的，这个3个按键没有用，这个也没有作用，这个是接麦克风的啦，这个没有作用。好，那现在电源打开，那一样，你声音它就会从这边再出来，更大声。我这个没有插，我刚刚这边没有插，要把它插上去。好，打开。用扩大机随便我按转这个音量调整，随便调一下就已经快要破表了，太大声了。这个你可以自己看看需不需要接，那大概就这样子，就是总共有这几样，这个是扩大机好。